主要都市，他们是发展捷运，但是传统铁路还是维持在地面上。我们从世界各国来看，第一个，这是一个非常富有的国家，丹麦，他们的首都哥本哈根。这些照片都还是最近，这是哥本哈根。这张哈妈妈就东京。铁路地下化对东京来讲几乎是不可能的事情。我们看，这是滨松町哈妈妈就，底下这里呢，你看有几线轨道？东海道新干线2线，京滨东北线、東海道红线、京浜東北线、山手线、新干线。1、2、3、4，我再念一次：山手線、京浜東北線、東海道本線、東海道新干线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条，上面这条羽田モノレール东京的羽田空港单轨，怎么铁路地下化？这个地方台南要铁路地下化，我会建议你来这边看。这个日本人提到说，铁路地下化，好讲これは这个怎么有点困难？在东京来讲，铁路留在地上，这是一个地方叫做鹰。在山手线上的鹰湖，从这边我刚刚才8条而已，这边算过去有16条，有16条过去。这一条就是山手線山手线，然后包含了東北新，就是东北新干线，还有东北本线，这样一路从这边直接下去，怎么铁路地下化？接下来这是台南刚刚讲过的例子，如果台南真的要搞铁路地下化不可，我倒是我会给比较好的建议是。你要铁路地下化，我不反对。你不要去挡到这边的人，你沿航乡下面做，你上面变轻轨。其实这一点就是我们这个东西在有个专有学名，叫做铁道运能双复线化，也就是原来是双线 double， 让它的运量变成什么2倍，一部分走，你可以把它变成轻轨列车，也可以变成传统列车，就是快慢车分流。这在日本是存在的。像刚刚你看到这一张，这就是经典的快慢车分流。你看到日本的做法是，它在该新的铁路，它旧的铁路它留着，这2条其实是旧线，多盖了这新线之后，变成慢车走这2线，快车走2线，共创双赢。你有新的不一定要拆掉旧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下面这张，这是上次这个台南的这个例子，これは这个很有名的例子，西班牙。马德里阿托桥怎么铁路地下化？西班牙的观念，铁路本来应该留在地上，这是 high speed rail， 这边是捷运跟传统铁路，怎么铁路地下化？所以当有人跟我说铁路地下化是世界各大都市的潮流，我觉得说他们应该受到很严重的数据偏颇。铁路地下化不是世界的潮流，是盖捷运是世界的潮流，但是捷运跟传统铁路地下化几乎是完全不存在的。这是高度利用巴黎的里昂车站，就是我们一般讲巴黎里昂车站。这个地方过去是 Bercy， 靠近塞纳河的那个 Bercy， 哪有铁路地下化？巴黎也没有铁路地下化，它只有捷运。这个地方美国所华盛顿 DC， 这是美国华盛顿 DC。这个地方你看到第3轨是华盛顿的地铁系统。在这个地方是属于在平面路的，这个地方是开往芝加哥的，美国的 Amtrak 芝加哥的火车，也没有铁路地下化。我们再看下一个，这是这位你来自英国的，您很熟悉的英国 King Cross，London King Cross， 伦敦的王十字车站。在经过上次的奥运之后，它给的更漂亮的，这个地方是开往爱丁堡的高速列车，伦敦也没有铁路地下化。在上次经历奥林匹克之后，伦敦并没有拆掉任何的车站，反而让现有的车站加入了公共运输的元素。在上次奥运之后，让哈利波特的这个王十字车站不是只有停留在3/9月台，它让这个城市加了一个好大的绿树。看到国外对古迹的珍惜，有时候我们应该感到汗颜。这一张是一个我们看不起的国家，却在这几年一直追上来。曼谷国际机场。那曼谷呢？我们知道，
他现在要搞什么呢？亚太营运中心有很多飞机现在怎样？你飞到曼谷转机，比新加坡樟宜机场或比香港这个机场飞要便宜一点。为了曼谷国际机场，我们可以看到接下来看到这条很漂亮，这是它的机场高速公路，这是高速公路之外，我们来看到整条铁路高架化，这是曼谷的 Metropolitan 系统，曼谷也没有铁路地下化。这个地方是一个很漂亮的音乐之都，奥地利维也纳。这是维也纳即将推出的高速列车 Railjet， 维也纳也没有铁路地下化。我大概到今年为止去了世界上48国家，去了200多个都市，我这些资料都可以一一秀出来。这是一个以湖泊与都市互相交织而成的北欧都市，瑞典首都斯德哥尔摩。斯德哥尔摩让船、河流，这个东西会让台南，我们运河可以有更好的，让船、河流与铁路成为一个美好的都市公共运输系统。斯德哥尔摩也没有铁路地下化。这个地方是很多女生爱去 LV 买 LV 的米兰，意大利米兰盖的更多铁路，米兰也没有铁路地下化。这个地方，德国慕尼黑也没有铁路地下化。所以，如果还有人说铁路地下化是世界的潮流，他是故意将捷运 Metropolitan 跟铁路地下化是完全是在不同的一个基础上两码子事。这个都市正在目前它的 GDP 一直在往上升，而且税收在增加，是一个很令人羡慕的一个台湾同学最喜欢打工的都市之一。澳大利亚墨尔本，墨尔本它现在多了好几个，包括 Flinders Street Station 就 Flinders Street， 还有个 Spencer Street。墨尔本这个都市好漂亮，也没有铁路地下化，还在继续扩建中。再下一张，我们很讨厌的国家跟我们对立，首尔也没有铁路地下化，甚至他们的传统铁路还在不停的那个 spending， 不停的扩张。首尔也没有铁路地下化。这个都市离我们高雄就更近了，感觉上很像高雄。这是以海港、河流跟港部货柜为主的都市。汉城的釜山，对，韩国的釜山怎么铁路地下？满山遍野，怎么铁路地下？我想呢，看完了这么多图，我们刚刚看完了这些之后，我想，我刚刚时间已经超出了，要告诉大家的是，我们重新是思考铁路地下化的问题的时候，不要只想到是不是东移。其实我们对一个问题的混淆，就是说铁路地下化是不是能更台南更好？其实反过来是，台南这个都市要更好，我们有哪些选项？我们倒为因果，答案跟题目它混淆。那当然，在过去时代，其实我们知道，做统计研究都是先射箭再画靶，总觉得说铁路地下化可以让台南更好。但是我觉得说那个时机已经完全过了。所以我们现在以公共工程跟社会福祉为最大目标的情况之下，大家去思考的不是台南要不要铁路地下化，而是我们要什么样的一个台南市，带给我们更好的公共运输空间，而它有哪些选项可以是造福这一代。还有注意，不要去再留子孙，不要老是像顾问公司所说的，没关系，选举就画大饼，然后呢再留子孙没关系，因为子孙找不到我们，也不要这种想法。如果我们是在这样子共存共荣的情况之下来思考台南铁路地下化，我想，或许我们不能改变既定的结果，但是在我们这一代到下一代，我们的良心可以得到一个安息之处。至少我们对这个伟大的城市，我们有良心的交代。以上，这是我的 presentation， 谢谢大家参与，谢谢各位。